大家好啊，我是灰狐，又到了晚上我们聊天的这个时候了。今天是25年的12月27号晚上，我们一起不得老年痴呆。那么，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升值，最近成为我身边很多朋友都在讨论的这个话题。那么今天有一个山东的济南的朋友给我发了一个邮件，然后里面有一篇就是人民币对美元大涨是不是人民币资产升值的这个信号。这样的一篇文章这个写文章的人一看就是一个资深的行业内的这个高手，但是可惜这篇文章现在已经在中国下架了，那么在海外的这个平台上还有一些转载，所以感谢这个哥们给我提供的这个素材。那今天我就把这篇文章的一些核心的这个观点，还有我对他的这个观点的一些解读或者是分析，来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那这篇文章的这个内容提要是说，人民币对美元破了七，25年升值了4.16%，被误读为人民币资产升值的这个信号。那这个实际上是绝对是一个你想多了，或者是绝对是一个误解。那么因为除了人民币对美元升值了4.16%，很多人忽视了一个重要的这个情况，那就是人民币对欧元也同期贬值了8.7%。那么 CFETS 就是一篮子人民币的这个汇率，在25年实际上是贬值了3.54%，所以汇率的这个调整实际上是中国央行的结构性调整的这个工具。那他们为什么要，他为什么对美元是升值，对其他的这个货币要贬值呢？实际上是要达到一个一石二鸟的一个就是一箭双雕的这个作用。那么通过对美元升值吸引资本的这个流入。大家都知道，中国的这个外资在10月份出现了史无前例的这种这个下滑。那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就是说中国对美国的这个出口占中国出口的这个比例也越来越少。那么中国把自己的这个出口主要是放眼在除美国以外的这个世界，所以对欧盟对其他国家的这个出口在大幅度的这个增长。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对人民币兑换就是非美国的这个货币贬值，来促进这个出口，所以以平衡资本的这个流动与贸易的这个压力。所以最近这几天，央行也在强调防范这个超调的这个风险，所以通过中间价在引导人民币汇率的这个稳定。这也是早上我跟大家讲了，其实央行已经开始在出手稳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汇率，防止因为过度的这个升值造成对出口的这个严重影响。所以这篇文章主要是有四个部分的这个内容，我一个部分一个部分给大家进行讲解。第一个，他说，时隔15个月，离岸人民币对美元首次破七，人民币升值的这个大时代来了，人民币资产要升值了，这是很多人都提出来的这个问题。所以他首先来回答这个问题。他说，12月25日星期四，离岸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汇率升破七这个关键性的这个心理关口，这是自24年10月份以来首次重新回到这一水平，所以引发了不少经济学知识肤浅的人们的这个高呼，就是人民币升值的这个大时代来了，认为这是国力强盛的这个体现，是人民币资产升值的这个信号当然大家都喜欢听这样的这个新闻一边在自己的这个出租屋里，一边想着中国已经是全世界的这个霸主，这是中国人日常生存的一个常态。所以这样的这个观点实际上是太扯了，解读的没边没际了。因为这种观点完全是选择性使用数据来传导、来误导大众的这个认知，完全是忽悠投资者。那么作者为什么得出这样的这个结论？因为这些人在看到人民币对美元破七的时候，完全无视欧元对人民币早在4月3日的时候就破了八。所以这些人看到人民币对美元今年以来升值4.16%的这个同时，闭口不提人民币对欧元下跌了8.7%的这个事实。所以实际上就像今年卢布对美元累计升值30%一样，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升值与国力与经济基本面没有任何的这个关系。卢布对美元的这个升值，是因为俄罗斯官方高度控制着俄罗斯人
的换汇额度和结汇的这个额度，所以并利用柜台的这个汇率指导价严格控制这个汇率，实际上就是赤裸裸的这个汇率的这个操控。当然，东大跟俄罗斯相比也一点都不差。所以，但凡研究经济的人都知道，我们中国的这个人民币汇率也是非完全的这个市场价格。人民银行的这个工具箱中有十几种控制汇率的这个工具这也是美国在今年的4月份对中国的这个贸易调查当中指出来的一个事实和真相，那就是中国是长期进行汇率管控的这个国家。所以，如果把汇率当做分正的话，那人民币汇率的这个高低涨落，那取决于人民银行手中控制这根分针线的这个松与紧，也就是说，适度的放一放，然后经常性的拉一拉，这是人民银行就是央行经常干的这个事情，而且这种操控的这个手段，在它的这个工具箱里有十几种。所以，如果你只看到了汇率盘面上的这个涨跌，特别是如果你只看到人民币与美元一种外币汇率的这个涨跌，那你就是一叶障目那就是只看到了一条线的这个情况，没有看到整体的这个情况，所以会得出一个盲人摸象的这个结果。所以由此得出来的这个结论一定是错误的，甚至荒唐和片面的。因为在中国，汇率从来不仅仅是货币的这个价格，它更是大国博弈中就是央行中国北京最高决策层掌握在自己手里的一张王牌那就跟贸易的这个合作过程当中有的国家把自己的这个百姓的这个幸福当做一个目的作为最终目标的这个实现，那有的国家把这个自己的这个百姓当做牛马成为大国博弈当中的这个王牌，其实是二者是异曲同工的。所以在作者看来，面对执着于利用关税来重构国际贸易的川普，人民银行前所未有的利用工具箱里的汇率工具，将人民币汇率这张王牌玩出了史无前例的花样。在努力抑制资本流出和确保出口增长这个人民币汇率的这个排中率当中，人民银行在不可能当中创造了可能。因此，今年人民币汇率的这个波动，绝不是在简单的市场供需的这个波动的这个结果，而是一场经过央行精密计算的阳谋。所以，我觉得这篇文章实际上这个说的非常的到位，非常的这个精准。那第二点就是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升值，对欧元贬值，人民银行是利用结构性汇率来破解、抑制资本流出和确保出口增长的又一个手段。所以在经济学的这个常识当中，汇率下跌相当于下调出口的这个价格，有利于刺激出口。但与此同时，汇率下跌将导致资本的这个流出加剧。所以，反之，汇率上涨则有利于减缓资本的这个流出，甚至吸引外资的这个这个流入。但汇率上涨又相当于增加了出口的这个价格，降低了出口商品的这个成本竞争力将导致出口的这个下降。这就是在逻辑的这个推理当中，如果一个措施要么有利于 A 而不有利于 B，那就不可能同时有利于 A 和有利于 B 的这种排中率。所以今年以来，中美之间的这个关税和非关税的这个争斗是交相的这个交织交错，不眠不休。所以，川普将中国商品的这个进口关税增加到50%以上。这是一个对出口非常不利、难以利用汇率手段来破解的难题。所以从理论上说，关税增加1%，必须用汇率下降1%来进行冲抵。所以美国对我们的这个关税增加了30%，如果要确保对美的这个出口不下降的话，那实际上理论上就要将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汇率下调23%实际上就是1:1.3。但是流入中国的这个资本和中国流出的这个资本，
多为美元计价的这个资本，所以一旦汇率大幅下降的话，那必然会引起外资的疯狂流出，而且还会阻止外资对中国资产的这种这个购买或者是外资的这个进入。所以怎么办？人民银行的这个破解手段非常的这个高明，所以就利用资本目的地和贸易目的地的这个可分离性那这个可分离性实际上就是一石二鸟。那对美国是一个汇率，然后对欧元、对其他的这个货币区，然后另外一种汇率，所以利用汇率工具推动人民币汇率的这个结构性调整，然后破解了汇率与资本出口的这个排中率的这个难题。所以作者说，央行的这个汇率王牌玩出了新花样和新高度。那怎么样是一个新花样和新高度呢？那实际上就是一事一议然后一个目标采取不同的这个方式，所以这个也只有在中国能干出这个事情。也就是说，他们不会遵守最基本的这个贸易的这个契约跟贸易的这个准则，然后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然后见招拆招，是这样的这个方式。所以人民币对美元升值，既然人民币不可能贬值23%来保住对美国的这个出口，那就干脆舍弃对美的这个出口，通过对美元升值来担保美元的这个资本。所以截止到12月26日，在岸人民币对美元从去年年底的7.2993涨至到现在的这个7.0076基本上就到了7的这个区间，所以升值了4.16%。那么人民币对美国出口前10个月为3859亿美元，下降了18.9%。但是银行代客涉外收付款数据中的直接投资流入11月份同比增长了12.9%，扭转了1到11月份的下降的这个趋势。那这个就通过人民币的这个升值，然后吸引了一部分的这个外资的这个流入，所以它是起到这样的一个引流的这个作用。但同时，人民币对欧元和其他大多数有潜力的这个出口市场的这个货币进行了这个贬值，通过人民币对欧元、泰铢等非美国货币的这个贬值，将减少对美的这个出口转移到欧洲、东盟、非洲，所以这些地方对中国的这个资本本来流入就较少，反倒是中国的这个资本在增加对这些地区的这个投资，所以包括欧洲，最近中国对欧洲的这个投资都一直是处于净流出的这个状态，而且净流出的这个规模在快速的这个增长。也就是说，通过跟美国的这个人民币的这个升值来吸引美国的这个外资进入中国的这个市场，那同时，然后对欧盟、对泰国、对非洲这些货币的这个贬值，来增加中国的这个出口所以这个就叫典型的这个一石二鸟的这个作用。所以截止到12月26号，在岸人民币对欧元从去年底的7.5557跌到了8.2759，所以下跌了8.7%。1到11月份，中国对欧盟出口5080亿元，同比增长了8.1%。所以从数据能够看得出来，中国的这个央行通过人民币汇率的这个操控，然后分别达到了就是美国资本对中国的这个流入和对欧洲商品的这个大量的这个输出。所以第三个方面就是，虽然对美元升值了4.16%，但今年以来人民币对一篮子外币贬值了3.54%。所以前11个月，中国的这个出口是3.4147万亿美元，同比增长了5.4%，人民币汇率的这个贡献功不可没。因为国家外汇管理局公布的就是 CFETS 人民币一篮子的这个外汇指数，从去年底的101.47下跌到12月26号的97.89%，所以今年以来已经下跌了3.54%。其中对美元升值了4.16%，对欧元贬值了8.7%，对 CFETS 篮子中的其他货币
大约平均贬值了13.8%。那你们想一想，对不对？那实际上也就是说，对于美元是升值的，对其他的实际上都在大幅度的这个贬值。所以说到这个地方，大家应该就看得非常的这个清楚。人民币汇率今年以来不仅没有上涨，人民币对一篮子的这个外币反而累计下跌了3.54%。所以根据人民币外汇的这个指数，那些认为人民币升值的这个大时代来了，人民币资产要升值了的这个观点还能站得住脚吗？完全是胡扯而已。所以分析到这个地方，我就想跟大家讲。那现在手里有人民币的，然后对美元既然是出现了大幅度的这个升值，那是不是到了一个换美元最好的这个窗口期来了？我觉得这就是黄恩浩荡，这就是最好的这个窗口期。所以还有一些人认为人民币对美元上涨是因为我们的贸易顺差创造了新高，出口强劲，赚回来的这个外汇多了。人民币自然要涨，但这些人完全忽略了1到11月份，我们对美出口的贸易顺差为2571.5亿美元，下降了21.3%，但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反而累计升值了4.16%，所以我们对欧盟的贸易顺差为2667.5亿美元，增长了19.6%。但人民币对美元反而贬值了8.7%。虽然对美国的贸易顺差只是我们出口获得的美元顺差的一部分，但在欧元的这个顺差中，我们获得的主要是欧元，获得的这个欧元多了，人民币对欧元的汇率反而大跌。显然，贸易顺差创造了新高，但是推高了人民币对美元上涨的这个观点是站不住脚的，因为我们的贸易顺差最大的这个比例，你换来的不是美元，而是欧元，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并不是顺差推高了人民币对美元的这个汇率，那显然实际上就是央行那只看得见的这个脏手在一直操控这个汇率，所以对今年的这个人民币汇率的结构性变化，我们完全不能使用经济学的这个常识来解读。因为人民币的这个汇率一直就不是纯粹的市场交易所形成的，所以在25年的这个贸易战中，这一点愈加突出。所以，人民银行的这个结构性汇率政策是今年人民币对美元升值、对欧元和其他大多数货币贬值的最关键的这个要素。所以是行政的这个调控，而不是市场的自我的这种自行的这个运行的这个结果。那么，为什么人民币会在这个时候选择升值？人民币实施结构性汇率措施，是为了通过争夺这种差异的这个定价权来获得资本和出口的生存空间。实际上就是一石二鸟，刚才已经跟大家讲的特别清楚了。那么第四个方面就是人民银行在实施结构性汇率的同时，也会防范汇率超调的这个风险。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水平上的基本稳定，所以进入4季度，尤其是11月下旬以来，人民币对美元持续小幅的这个加速升值，这其中有人民银行的这个结构性汇率的这个因素，也有市场惯性的这个因素，还交织了年尾年初企业结汇的这个因素。那这个大家都知道，每年的这个4季度实际上都是结汇的一个高峰，所以人民币的这个汇率对美元都是一个最友好的这个汇率，也就是说人民币会小幅的上升，然后美元的这个汇率会下降。那到年底的时候，也是很多海外的这些华人，包括一些企业，然后就是换美元的一个最好的一个窗口，对不对？所以这个也一直跟大家讲了。所以12月24号，人民银行发布消息称，货币政策委员会在4季度例会上研究了下一阶段的货币政策，强调增强外汇市场的这个韧性，稳定市场的这个预期，防范汇率的这个超调风险，所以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水平上的这个基本稳定。所以12月26日，中国人民银行对外公布《中国金融稳定报告》25年版本。报告当中指出，要坚持市场在汇率
形成中的决定性作用啊。当然，这只是报告的这个说法，保持汇率这个弹性，强化预期引导，防范汇率的超调风险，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水平上的基本稳定。那么未来要进一步的发展外汇市场，扩大人民币在跨境贸易和投资中的使用，不断充实和丰富外汇市场逆周期调节的工具箱，增强抵御外部的冲击能力。所以，对于人民币对美元的持续升值，这会增大中国国内资本市场对外资的吸引力，直接增加外资的汇兑收益。此外，人民币升值利好进口企业，但出口企业汇兑利润可能会受压，企业仍需合理利用衍生工具来控制汇率的这个风险。所以，尽管人民币对美元走强，年末逼近重要的这个关口期，但不会明显的改变人民币对大多数非美货币的这个贬值态势，也不会显著影响中国出口的这个价格竞争力。所以，央行为什么要强调防范汇率的这个超调风险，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的均衡水平上的这个稳定呢？而且要强调不断的充实和丰富外汇市场逆周期调节的这个工具箱。那这个实际上有必要跟大家做一个分析，这是因为如果欧美联手对人民币进行竞争性的贬值，也就是说让美元、欧元相对于人民币贬值的话，就会出现人民币的被动升值，结果就是中国的出口的东西就会变贵，就会失去进入欧美市场的价格竞争力，所以欧美的这个老百姓，然后就不会选择中国的这个商品，转而去买他们本国或者是其他国家的比如说越南、墨西哥制造的这个产品，这样他们的这个制造业就会回流，就能把中国的这个制造挤出市场。所以这一招就是让人民币被动升值，实际上是釜底抽薪一个起到这样的这个效果。所以面对这一招，中国怎么办？那就是结构性的这个汇率调整的这个政策，这是一个更高明、更霸气，当然也更不要脸，也更具有长远战略的这个策略，就是将计就计，然后对美元主动升值，对非美的这个货币继续主动的这个贬值。所以12月26号，人民银行设定的这个人民币每日参考的这个汇率大幅弱于市场的这个预期，偏离幅度创下有史以来的这个新高。所以26号的时候，人民币对美元的中间报价是7.03，上调了34个点，创造了2024年9月30号以来的这个新高，那就是有意的进一步的抬升人民币的这个对美元的这个汇率。所以上一个交易日是7.0392，那么这个实际上就是官方最明显操控的这个证据。所以这一水平比彭博社调查中交易员和分析师的这个平均预期弱了301个点。所以该偏离的这个幅度不仅反映了监管层的引导意图，更是自2018年以来该项调查启动以来，中间价与市场价之间出现的最大的这个差距。所以这实际上就是央行在出手拉升，就是不让你过度的上涨，也不让你就是说出现大幅度的这个贬值，也就是说在我的抑制范围之内，然后进行这个控制和管理。所以这就是央行的一式二了的这个最经典的这个政策，就是对美元然后升值，然后对非美元的这个货币进行大幅度的这个贬值。一方面是保外资的这个流入，或者是防止外资的这个大幅度的这个逃跑；另外一方面，实际上就是对非美国家的这个出口要大幅度的实施这种倾销。当然，外资肯定是守不住的，外资的这个进入实际上也算是如果有影响的话，或者是有流入的话，也是昙花一现。好，那今天就把这篇文章给大家做个分享，谢谢大家。